山海经》究竟讲的是什么故事？是一本神兽大全，记述天南海北奇形异状的神奇动物？是一本地理博物志，华夏九州山川湖海皆在书页中？还是一本神话故事集，中国上古传说中的神仙人物一一出现？总之，千百年来，人们总是把《山海经》当作是一本写奇志怪的浪漫主义作品。即便是在科学意识没那么普及的中国古代，《山海经》里的故事，乍一听也是会觉得不可思议。而时至今日，人们开始对这本上古奇书有了另一种解读。《山海经》里描述的内容虽然是充满着天马行空的想象，但是它表达的意志和追求的精神却符合原始社会时期的人类萌芽思想，其故事内容也多与当时真实的社会面貌有关。那么，这本上古奇书到底写了什么内容？我们又能通过其中的文字描写，探索出有关文明起源的哪些道理？如果把我们中华民族文明发展演进的整个进程比喻成一个人的成长，那么《山海经》所记述的时期，正是我们先民处于咿呀学语的同治时期。我们会经常听到2个幼儿园或者小学低年级的小朋友在一起争论，一个说他今天中午吃了一个馒头，那个馒头有一座山那么大；另一个说昨天妈妈给他买了一袋零食，里面的种类像海边的沙子一样，数都数不过来。类似这种夸张而略显幼稚的表达，在《山海经》里非常普遍。比如人心不足蛇吞象的故事，这条能够口吞大象的巨蛇，就是《山海经》中记载的巴蛇。当然，在这些上古巨兽中，最著名的应该还是羽翼几千里、扶摇直上的鲲鹏。虽然鲲鹏并没有出现在《山海经》的记述中，但不管是庄子、逍遥游还是列子、汤问，这些先秦时期的名著都是借鉴了《山海经》的浪漫主义构思描写。巴蛇也好，鲲鹏也好，《山海经》的神兽们其实都是上古先民根据现有动物样貌进行的夸张神话处理。就拿鲲鹏来说，《逍遥游》中记载它源自北冥，也就是北边的大海。而实际上，中国北方的渤海湾内确实栖息有虎鲸等大型海洋生物。鲲鹏的原始形象很有可能就是先民们在大海中见到的大鱼。一条几米长的大鱼，在口口相传的演化中变成了一只不知其几千里的巨型神兽。这像不像小孩子对于新鲜事物的好奇描写呢？其实动物演化为神兽只是这本上古奇书众多描写手法的一种，但是纵观整部《山海经》，化这个字却始终贯穿着华夏先民对于创世的理解。在古代的东西方世界，人们对于人类从何而来的问题有着不同的思考方向。古希腊传说认为人类文明由神创造，奥林匹斯诸神掌管着人间的一切事物，为了表达更好的文明发展，甚至会有普罗米修斯盗取神界火种的传说。由此可见，在古希腊先民的理解中，神与人不仅界限明确，而且存在明显的对抗关系。神界有着人间不可触及的至高权威，人类想要过上更好的生活，只能不断与天神斗争。然而在古老的东方，根据《山海经》的记述，中华先民却并不这么认为。首先世界万物和人类文明并不是由天神创造，而是化成。比如最著名的盘古开天辟地，并不是盘古创造了天地，而是在自己死后，躯体化作世间山川河流与万物生灵。天地开辟之后，就是女娲造人。要知道，《山海经》中的女娲造人，并不是我们更为熟知的泥土造人，这是后来的改编。在《山海经》的记述中，人类始祖是由女娲之长化来。可不要小看《山海经》中的这一处细节描写，女娲之长我们可以看作是女娲的腹部，这个化的动作其实就是指的女性孕育分娩。通过盘古开天和女娲造人，我们不难发现《山海经》在创世部分想表达的思想是要指出神与人存在联系。虽然是先有神后有人，但是人是神的继承，是神的演化。而且作为创世神，女娲和伏羲是以夫妻身份出现，这便是中国先民的哲思。通过神话故事的描写，表明家庭伦理与血缘纽带的重要性。直到今天，中国人依然秉持着血浓于水的家庭观念，以及世代相承、生生不息的民族观念。另外，在《山海经》的描述中，创世神不仅为人类带来了生命，更竭尽所能地促进人类文明发展，保护人类的安全。女娲补天的故事已经不必多说了，比起那些动不动就迁怒人间的奥林匹斯诸神，中国文化从一开始就在歌颂担当与奉献精神。而女娲和伏羲的父亲燧人氏更是为人间带来了火种，这是人类文明具有划时代意义的伟大创举。
不是去神界盗取，而是通过勤劳与智慧找到了钻木取火的办法。山海经是虚构故事还是真的？从山海经的描述中不难看出，我们祖先已经有了最基本的民族繁衍意识。作为一个农业生产大国，中国从上古时期就非常重视日月变化和季节更替，这些在山海经中同样有所体现。相传上古天帝帝俊娶羲和为妻，羲和为帝俊生下了10个儿子，他们化作10只金乌，每日轮流升上天空，为大地和人间带来光明与温暖。很明显，这就是中国先民对于太阳的浪漫想象。这不仅是浪漫，轮流升空的说法体现了先民们对于时间变化的最初理解。太阳东升西落成为亘古不变的永恒规律，以此为基础，中国逐渐出现了自己的历法，以日月为参考，以四季轮转为周期。除了10个儿子，帝俊与另一个妻子长羲还育有12个女儿，他们在夜晚升空，每30天一换，他们的名字也很好听，都以月字结尾。在《山海经》中，虽然帝俊的10个儿子和12个女儿的出现虽然代表着日月轮转，但是掌管昼夜变化和四季交替的却并不是他们，也不是他们的父母，而是另一只神兽烛龙。烛龙是《山海经》里一只人面蛇身、眼睛竖长的神兽，只是想象一下它的样子就觉得非常恐怖。根据《山海经》的技术，它睁眼是白天，闭眼是黑夜，吹气是冬天，呼气是夏天。在四川三星堆遗址出土的文物中，确实有一面树木的青铜面具，它的设计原型会不会就是《山海经》中的烛龙？不仅如此，根据《山海经》的记载，我们前文提到的太阳金鸟在升空之前都会在一棵扶桑神树上休息，而三星堆同样发掘了一件极其类似的青铜树。凡此种种，三星堆遗址出土的文物有很多都与《山海经》的技术相吻合。一切的一切似乎在说明一个问题：不管《山海经》记载的内容是虚构、传说还是真实历史，至少都能证明它已经被当时华夏先民们认可，并奉为经典，代代传承至今。《山海经》涵盖了我们华夏大地上的先民对于宇宙、时间、世界、自然以及人类自身等等诸多问题的质疑与思考，研究我们的文明之脉到底缘起何处，日月星辰、山川地貌又到底为何是眼前的模样。更重要的是，《山海经》中表达了中华文明引以为傲的血缘纽带，中国人如今基因里天生带着勤劳、善良、团结、博爱等优良品质，都自《山海经》这本上古奇书开始。每天嗨科普，我是闪电哥，咱们下期见。